就老哥，阿母就阿爸，今日下北海山卖牛肉，卖鲜卖肉。大家好，阿是珊珊。大哥，心酸一下，快点，还蛮想你们的，想你们的钱。就老哥，阿母就阿爸，今日卖啥？卖海产，卖牛肉，卖鲜卖肉。大家好，阿喜珊珊。那我跟你讲，除了公开我的直播间，有没有满满的少女心？可是因为时间有点赶，所以就是这边有没有还没有做，好不好？那大概带你们去看一下，好不好？然后让道哦，有没有？有看到吗？有没有很可爱？我要往美网拍一下，有没有很漂亮？有没有粉红少女心？柜台有没有？墙壁，更可怕的哦，连睡觉地方虽然还没有床垫也是粉红色的哦，你看一下，有没有？连睡觉地方有看到睡觉地方？有没有很粉？哎、欸，其实我今天开播非常非，我老实说我真的非常非常的紧张，然后我要稍微讲一下小小感性的话。就是毕竟我半年没有直播了，然后还蛮想你们的，想你们的钱。我这样会太露骨吗？好不好？我看很久没有煮一下，你们想看吗？我真的蛮久也没煮了，好不好？很感动，有很感动吗？看我煮东西。所以我跟你们讲，不要人每天出现的时候你们不珍惜，失去了你们才知道我在哪里，懂吗？教你们做胡椒虾，很久没有教了。哦，不要好热。灯光不够，我跟你讲，我最近就很穷，连灯光都装不起了。不要这样，你把那个灯打开看看，有没有？厨艺不减，好不好？厨艺不减，魅力不减，好不好？谢，没有过气，谢谢，没有过气。哦啊，我跟你讲，今天就是简陋一点，为什么你知道吗？因为我们在测试直播，那测试的阶段一定都会有一点不足的地方，测试的时候就会有一点小小不足的地方，好不好？这样懂吗？